来，这个第一个。你不能这样放，你就放好正，在那里停住，在那里停住。弄了这看好，压红了这。多出来点儿多出来点儿啊！这底。哎，这样啊？多少钱？要是洗完它不能爽了，对吧？啊，这儿你洗完以后它不能爽。完了就是你收入也不错，收。你看它。今天他把车给你收了。对，现在。这个都是大棚的，大棚给这个火龙给去。想看看那种。你看，哦，长压，实际上他们长压生产的时候，底下都得加电板，要不然那个脚过不好。底下得装上个电板，装电板还是这，还把它一收过去。就是说中间搞的什么？不是，你这个板，比如说是1对10的是吧？一般电板上收的是49乘以99，哎对，25厘米1公分。你这工件它让这个脚都爆过来了，哎，要不然这个脚都永远爆不好。